网球转播惊现打呼声，主播认错。这件事情再怎么包装，本质就是专业失误。你是主播，不是观众，你的工作就是保持清醒，掌握节奏。结果竟然在直播中出现打呼声，这已经不是小失误，是直接破坏转播品质。今天如果是观众付费看博斯运动频道，听到这种声音，你能接受吗？我同意这是失误，但我不会只停在检讨个人。你要问一个更关键的问题，为什么一个专业主播会累到在直播中睡着？像张志平这样的资深体育主播，不可能不知道职业要求。会出这种状况，很大几率是长工时加时差转播加人力不足累积出来的结果。问题是，观众不会帮你分辨你是累还是失误。观众只会记得一件事：我打开电视是来看比赛，不是来听你睡觉。而且主播这个职业本来就有高压、高专注的特性。如果今天是飞行员说我太累，所以打瞌睡，你会接受吗？所以我认为这件事不能因为辛苦就合理化。你的比喻很狠，但也刚好点出问题。飞行员有强制休息制度，甚至有备援机制。那我反问，台湾体育转播有没有这种制度？很多时候是一个主播撑整场，甚至连续几场。如果没有轮班，没有备援，那就是在用人力硬撑专业。今天出事，只是刚好被听见而已。好，那我接受你讲制度，但回到现实，最后站在麦克风前的还是那个人。所以我觉得这件事应该两件事分开看，一个人确实失误，要负责。但不能只让个人扛全部责任。如果最后变成一句我太累了，那对观众是不公平的。我反而会这样下结论，这不是单一翻车，是一个产业警讯。今天是打呼声被听到，明天可能是判读错误、解说品质下降，甚至直播事故。如果媒体产业继续用低人力、高工时再撑，那这种荒谬事件只会越来越常见。